如果我说讨论墨救不救死宅没有一丁点意义，赞成吗？如果大家好啊，欢迎收看招品屋对假面骑士 Z 子最新一集的评析。那么事不宜迟，请与我们一同进入二度情吧。老观众大概还有印象，早在2个半月前，我们就已谈及 Code 等于令和修卡这个观点。他们口中的世界和平很有可能是建立在利用梦境来统治世界这个大前提下的。对，我能对你的梦下手，就能对你整个人格跟认知下手。好了，我们这集看到实际效果了。意识操控加认知滤网啊，以官网小作文的说法 ，Code 索姆尼亚启动后，会使得全世界人们的梦境连接在一起。这些梦境由 Code 进行管理，以确保不会受到梦魇的威胁，并且人们对梦魇相关的记忆、感知和内心都会被 Code 改写。另以上机制对已完成梦境学习之人无效。对，当然，就算不看小作文，剧中也已将 Code 索姆尼亚这些机制展露无遗了。而这集与之相关的情节中，我更在意的还是 Zero 与 No.3 的那段对话。根据 Zero 的说辞来看，他开发这个装置的初衷似乎只是不想再让人们受到梦魇侵扰，而为了达成这一目的，就不得不对全人类进行脑袋大扫除。那 OK， 你 Zero 掌权时期确实能定夺 Code 索姆尼亚启动与否，也能保证这套装置按开发它的初衷运作，但那之后呢？对，你这套系统、这套政治架构换到某一个人，始终会出问题的。对，你不能太相信人类的良知。是啊，对，事实上 Zero 在此前已被 No.3 拉下马，且比起保护人类不受到梦魇威胁，我们如今看到的更多是 No.3 在滥用这套装置铲除异己。至于他这么做究竟是出于什么目的，就不得而知了。只要是日本，我一心觉得我是为了你好的偏执佬很多，所以你无法确定3号是不是觉得我在做好事。就是目前不知道他是一心做好事的偏执佬，还是有邪恶心思但是藏得很好的人。没有私心我吃，好吧。我也觉得 No.3 动机不纯，只因不管是墨的预知梦的最后，还是上述对手戏中都提到了同一点，即灵梦身为复制品的特殊性。对对对对。而在2个半月前，招品屋就曾往灵梦是完成 Code 索姆尼亚的关键这个方向猜测过。是啊。随着现阶段的剧情展开，我想对这一猜测稍作修改。No.3 或者其背后之人只有捕获到复制品，再搭配上 Code 索姆尼亚，才能实现他们的阴谋。可以。至于我会认为 No.3 背后或许还有大人物，只因他在 OP2 印象里的抽象行为实在很难不让人在意。对啊。关于这段演出，玉成玉圭有在最新的脱口秀中表示，这不是我本人的意思。当然，他在那个场合是纯粹以演员的身份进行回应呢，还是藏了角色的立场在内，这就不得而知了。不过可以确定的是 No.3 吐舌头这个举动是有一定含义在里头的，这已得到了演员们的验证啊。顺着这点，我想向屏幕前各位再抛出一个问题：假定 No.3 背后存在着某号大人物，那么你认为 No.3 是受到了这号人物的心灵操控，还是单纯受到了利益的驱使呢？欢迎留下你的猜测，以待后续验明。OK， 随着 Code 索姆尼亚的机制与用途揭晓，我也总算能给2个半月前提出的问题收个尾了。在大致确定了剧中是走黑客帝国的矩阵路线后，我其实是松了一口气的。只因招品屋当时还探讨过 Code 索姆尼亚是假面骑士版无限阅读的可能性。各位要考虑到，若走上述路线，就必然绕不开无限阅读有什么不好这个问题。如此一来，无论在剧内还是剧外，都可能会为此引发一场战争。毕竟各位也深知我们这边的讨论环境有多糟心，就这无关紧要的点不放的，花式论战的，上纲上线的，党同伐异的。你要这样想，这是每年都不得不品鉴的一环。先绕回刚刚的话题，既然现如今 Code 索姆尼亚已大致能确定不是走的无限阅读路线，我相信就不会再有人接受被他人剥夺自己梦想的权利这件事了。无论是对剧中的普通人，还是剧外的观众而言啊，对，整个主题这是好事，你知道吗？还是回归到假面骑士是为了守护人们的自由而战。对，这是十分安全的处理方式。不过话又说回来，我先前之所以怕剧中会走无限阅读或者奇杰拉花的路子，更多是因为高桥过往在节目后期抛出一引发争议的话题的案例并不在少数。没有，要探讨可以 V 篇啊 ，TV 不要搞，我真求你了。确实，那就再看吧。接下来是对于35集最炸裂一次的讨论。先说结论，我认为 No.3 由始至终就没给 No.6 留过活路，或者说干掉 No.6 本就是他原本计划的一环。为何这么说呢？首先，创作者们以借由 No.3 与 Zero 的对话告知了观众 No.3 准备除掉不受 Code 索姆尼亚影响的人，其中就包含了 No.6 啊。对。另外 No.3 在上述剧情中专门提到了要留铃木活口，可他向 No.6 下达的命令怎么看都是要取铃木性命，这不自相矛盾了吗？就是看死了6一定会输，跳反的话我就可以杀了你啊。各位也心知肚明的，
Lord 6打 S String 会赢吗？好难猜。因此，无论是被莫干掉，又或是因背叛组织被肃清 Number 6都难逃一死。对，事实上，莫不可能会对 Number 6下死手，且 Number 6在知晓 Code 索姆尼亚的机制后，已对启用这套装置产生了疑问。那么，被莫的实力所折服的红霸会寄希望于对方去阻止一切，是可以预见的啊。另根据官网的说法，莫和灵梦是被陈华的梦境召唤而来。对，梦主有提示陈华，所以陈华对富士剑的改编就会造成富士剑的人设偏差。不过官网也提到了 Code 索姆尼亚启动后，全世界人们的梦境都连接在了一起。那只能说是以陈华的梦境为锚点，再去把所有人的认知滤网覆盖一遍。对，如果真是这样的话，那么 Free 选择以陈华的梦境为锚点就值得深思了。也就是说，当着红霸的面控制陈华，很有可能是 Number 3的刻意为之。可能这样说有点不太好听。就如果是其他人的梦被篡改了的，我懂你意思，事不关己，高高挂起嘛。对 ，Six 只有看到自己关心的人梦境被篡改了，才会对于能否篡改梦境这件事产生动摇。对，这中间确实存在着 Number 3在测试 Number 6忠诚度的可能，但考虑到 Number 3本就打算除掉所有不受 Code 索姆尼亚影响的人，这种可能性微乎其微。再者，我们来看看 Number 3处决 Number 6以前，还露出了个旁人无法察觉的奸笑。对，这里他被 Zero 质问，是不是想将 Code 索姆尼亚据为己有时的所作所为如出一辙？换言之，这无疑是其奸计得逞后才会做出的表情。对，因此我说 Number 3从最开始就没给 Number 6留活路，没问题吧？你选择走上了这条路，那这就是你必须承受的代价。是的，是的。但有一说一哈，相较于预知梦的展开，实际上 Number 3就没有给到红霸选择的余地。且若结合红霸的过往来看 ，Number 3最后会对其评价到，结果从头到尾都是个残次品吗？这个从头应是从红霸被踢出Code开始算的。或许从那时起 ，Number 3就认定红霸不配当特工了。这次将其召回，并在最后把他处决，更多是为了在他临死前把他的利用价值给榨干。毕竟无论回不回归组织，红霸最后都难逃一死。且不得不说，与预知梦相比，红霸甚至没能真正意义上和陈华见上一面便天人永隔。这件事情对双方而言都过于残忍了。对啊。不过话又说回来，某种意义上，红霸的死亡也可以理解为从3维变成了2维。我不好说这是否与梦魇被识别成纸片的逻辑类似，因此保不准等事态完全解决后，他还有机会恢复原状。证据杀青了是吧？那个没所谓的，过往多的是演员收花后角色再次返场的例子。对，我们先留个念想是完全 OK 的。对。讲到这里，容我先按照惯例讨一波正面反馈支持。数据 OK 的话，我这2周就把 OP2 印象解析给做出来。另外，招品屋每周日晚8点半后都会付费直播复盘当周热播特色剧。若想实时收看我们的独到解析，欢迎加入本频道会员。回到正题，众所周知 Number 5自称为 Code 的忠犬，可这一集在执行 Number 3的命令时，他也隐晦地表达了对启动 Code 索姆尼亚的疑惑。他转胶囊的时候是某种机械性动作我觉得小柳星那段通过眼神换上来呈现角色的内心效果超级好。对，还有就是他在解除了2个死宅的控制后接的那句放心吧，醒来后梦境会让你们忘记一切，也同样将其内心暴露无遗。毕竟忘记了一切就能当一切没发生过吗？我不好说。你要说真的发生过什么，其实也就是做了一个噩梦而已。是这个道理。但如果莫没有缴械呢？本意是为了不再让人们被梦魇侵扰才启动 Code 索姆尼亚的 Number 5，如今却拿被保护对象的性命作为要挟后被投降的赌注。你说他对此真的毫无心理负担或者愧疚感吗？我看未必。再加上他也不止一次表现出了对后辈的关心。如此一来 ，Number 5的立场会因上述事件以及 Number 6的死亡被撬动，可以说是板上钉钉的了。对啊。且通过下集预告中他对莫说的那句“只能上了吧，也能倒推”，如果有别的办法可以维护和平，他也不想用上Code索姆尼亚这种手段。话虽如此，一旦表露出异心 ，Number 5似乎也只会落得 Number 6一样的下场。或许某种意义上，预知梦还是会应验吧。就不知道 Number 5会不会将最终道具交还给莫过后再死了。这个反倒能期待一下。OK， 接下来我想先捋一下下集其中2个看点。一是预告里诺克斯的状态，仔细看的话会发现古川雄辉有带美瞳。那么各位猜猜是发生了什么事情使得他变成了这副模样呢？要么是被3像触手一样的招数打中了，要么就是幻影梦魇。总而言之，他被控了没跑，
不过除了上述2种可能性以外，我还设想过这可能是发生在过往的事情，但是他有白发哎，说不定就是在那个时候发生了什么，才让他突然白了头嘛。也有可能。我为什么会这么想呢？只因他在这个场景里穿的衣服就不是我们眼熟的那一套。哦，由此，我想先脑补一下，诺克斯在向莫讲述何为寇的索姆尼亚时，谈起了自己过往相关的经历。换言之，诺克斯白了头是受到了寇的索姆尼亚的影响，但这又与官网公开的设定相违背了。所以具体是怎样，我们就静待周日节目播出后再去验证吧。当然，要让上述情节成立，还需要一个大前提，即阻止莫的预知梦成真。所以我猜 No.3 对莫的处刑很可能会以诺克斯救场告终。下集的第2个看点当属西格复活了。当然，我用到复活这个词本身就不太对劲，他可能压根就没死。对，事实上剧中就没出现过梦魇彻底被消灭的案例，而西格本就是 No.1 与惩戒血腥梦魇的融合体，那么理应不会被这子一脚给踹死才对。我诧异的点更多是他怎么才下线1集就返场了？他突然冒出来的时候，我也在想，我操，怎么这么快？是啊，那结合我们对此的反应，节目组这一安排本身就有打破常规制造话题的用意在里头。对的，事实上，日区与之相关的话题讨论度也是相当之高，可见节目组的目的已达成。另结合西格在最新海报中所处的位置判断，吴越同族的剧情展开是可以预见的。我更好奇的是，究竟是怎样的契机使得西格选择了与莫统一战线，或者说莫是以什么样的理由说服了西格与这里统一战线？干扣的西格肯定是乐意的。我这么跟你说，他如果不恨扣的就不会叛逃了。恨不恨都无所谓，他现在有乐子。我的想法其实也跟乐子有关，不过得换一个角度。自从寇的索穆尼亚控制了全人类的梦境之后，西格没法找乐子了，这才主动上门求合作。这种最好。而要是再看得长远一点，后续想要西格这个逼人赎罪，不一定非得通过死亡这种方式，直接让他没法再找乐子。比方说，将他永远关在一个梦胶囊里，让他没法再随便跑出来使坏就行。铁怪这个套门是吧？对，并刚刚我也提到了，必须有人去阻止莫的预知梦成真，而这个人不一定得是诺克斯，也可以是西格。哦，但具体是怎样，还是那句，我们周日再见分晓吧。在进入本期最后一个话题以前，我再插句题外话。如果各位喜欢这个系列，也期待我后续输出更多有营养的内容，请不要忘了订阅我，以免错过后续的更新推送。OK， 相信屏幕前各位多多少少都有听闻35集播出过后，莫为了救人选择交出最终道具这个行为引起了观众热议。对此，我是纯纯的老人地铁手机。其实我也没看懂，你知道吗？他们还发起了一个投票，说他到底是该救还是不该救，然后你懂的。我在想啊，支持不救的人是不是觉得这只是2个不认识的普通人，不救也没什么？哎，他们还真觉得牺牲这2个人有什么大不了啊 ？OK 啊，那如果让支持不救的人或者他们的亲朋好友代替这2个死灾当人质，他们又会怎么说呢？求求你救救我，卡梅莱达！就当你开始对生命进行甄别的时候，你到底是谁？你凭什么可以决定别人的命到底是不是命？我看评论给我的感觉，他们说的很多时候有点过于想当然。他们觉得如果自己是万金木的话，会做得更好。但说实话，我觉得没得给你选。为什么没得选？很简单的道理，能控制这2个普通人，Code就能控制全世界的普通人。对啊，那么上桌的筹码是2个人、200个人、2000个人，还是2万个人，又有什么区别呢？是。另外，在纠结救不救这个问题以前，各位可能都忽略了一点，哪怕在莫看来，Code不把特工当人，但他明面上仍是维护世界和平、防止人们受到梦魇侵扰的组织。因此，莫与Code的冲突现阶段仍不算是正义与邪恶的较量，而是个人诉求与集体理性这2种理念的碰撞。站在Code的角度，无论是肃清背叛组织的特工，还是除掉引发梦魇灾祸的危险目标，哪怕手段再卑劣，在大义的旗号之下，他们都师出有名。反观莫在这点上多少是有点站不住脚的。所以各位如果真心想带入主角的视角去看待上述问题，有一个大前提万万不能忽略，莫根本不知道Code的真正目的，或者说在他的认知里就不存在自己交出最终道具会导致世界被毁，亦或是落入奸人之手这种可能。是啊，忽略诸如此类问题，只找片面的角度去批判角色的行为，这样的讨论又有什么意义呢？我只能说有问题吧，你喷到点上我都不说你什么。包括我还看到有些人在抱怨，主角难道最终就该无所不能？绑人质桥段没新意，莫应该在这变身，使这一切没有发生。更有甚者，某些大作家、大导演都在重拍第35集了。那你我理解有些观众就喜欢讨论这种没啥营养的话题，
这本身没有错，但我只能说你不是我们的兄弟，你我们不是一路人。收工。收工。这题确实有点短，毕竟我纠结了2-3天才决定做，具体在纠结什么就不多提了，也希望各位能稍微理性一点发言吧，拜托了，祝好梦。拜拜，祝好梦。